在我还没来得及入梦，他就从刚刚推开的一扇窗中醒来。岁月的斑驳透过窗棱，斜斜地倾洒在蜿蜒的河道上。沉蓝小屋中，吴侬软语开始在空气中飘荡。沿河漫步，听流水低吟，看桨橹浅唱，石桥卧波，黛瓦粉墙，长廊外的烟雨，烟雨中的长廊，时光仿若一下子就回溯了几百年，于恍惚中将那些深藏于时光隧道里的故事一一唤醒。走在古镇中，仿若走在了历史里，走在了那些鲜为人知的故事中，做了一回虔诚的见证者和聆听者。在古镇安静、古典、单纯、质朴的韵律里，静静地感受岁月涟漪的轻轻摇荡，细细地体味西塘风情的缓慢流淌。生活依然被琐碎淹没，许多平凡细微的事物总能融入我们一些真实朴素的感动。在这一刻，没什么不好，于恬淡中感触真实，在真实中体会幸福。生活着的千年古镇，西塘。